每日灵修清净主，活在基督里。主后，2019年7月29日。主耶稣啊，我要用心灵与诚实敬拜你。我要存谦卑顺服的心，渴慕的心与你相交。感谢主赐给我生命气息，感谢主每天扶持我，引导我走义路。我赞美你是慈爱的主，信实的主，圣洁公义的主，大而可畏的主。我要敬畏你，听从你，尊你的名为圣。我把我的重担忧虑卸给主，求主断开一切仇敌及环境的压制，求主除掉我里面肉体恼我情欲的压制，赦免我被盗的罪。求主耶稣用今天圣经的话光照我，赐给我基督内住的生命，赐给我永生的生命。我要存爱主的心来跟随主，靠耶稣的名，阿们。诗篇第89篇15到17节，知道向你欢呼的那民是有福的。耶和华啊，他们在你脸上的光里行走，他们因你的名终日欢乐，因你的公义得以高举。你是他们力量的荣耀，因为你喜悦我们，我们的脚必被高举。主耶稣，求你使我知道向你欢呼。主耶稣啊，我要在你脸上的光里行走，我要因你的名终日欢乐，行走在你公义的道路上。靠耶稣的名，阿们。求主耶稣在十架舍命，流出宝血将我罪洗净，流血醉在欢呼起，荣耀归主你。箴言第24章13到14节，我儿，你要吃蜜，因为是好的，吃蜂房下滴的蜜，便觉甘甜。你心得了智慧，也必觉得如此。你若找着，至终必有善报，你的指望也不至断绝。我儿，你要吃蜜，因为是好的，吃蜂房下滴的蜜，便觉甘甜。你心得了智慧，也必觉得如此。你若找着，至终必有善报，你的指望也不至断绝。主耶稣啊，你的话比蜂房下滴的蜜甘甜，求你使我得着你话语的智慧，引导我找着生命之道，看见永生的指望。靠耶稣的名，阿们。荣耀归主你，荣耀归马可福音第14章56
到五十九节，因为有好些人作假见证告他，只是他们的见证各不相合。又有几个人站起来作假见证告他，说：我们听见他说，我要拆毁这人手所造的殿，三日内就另造一座不是人手所造的。他们就是这么做见证，也是各不相合。主耶稣，求你帮助我看出这所有的假见证各不相合。主耶稣啊，我要为你做见证，就是与你真理的道相合的见证。主耶稣啊，我要见证你是救主基督，你有永生之道，我要跟随你，靠耶稣的名，阿门。我已经决定要跟随耶稣，我已经决定要跟随耶稣，我已经决定